生命电视，让佛法环绕全世界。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语。文明就是现在我们这个光明这个觉，文明就问这个明，这以下文明篇有是通的，也通佛的前头如来出现四祖妙言、华藏世界，都通的，是难通说。信呢，就是向上来所说的，都升起信解，因信而解。信了之后就求知了，求知就求明白了。这是入信位，入信位啊。菩萨只是人说的，菩萨问明嘛，菩萨是指人说的，问明是指这法说的。前头是举的佛的果德，现在不举佛的果德了，现在要表因。不说佛了，说菩萨，菩萨就是因。问呢，就是问难的意思，问难。说这个我不明白，要问一问，请求你答复，就这个含义了。问明嘛，我不明白，我问问你，请你给我说明白。有的是要理上说明白，有的是要事上说明白。有问一定有答，有问嘛就有答。不是这个问答是谁跟谁问答呢？文殊师利跟九首菩萨，问九首菩萨让他们答复。有的时候九首菩萨来问文殊师利菩萨，请文殊师利答复，答复就是解释，说这个道理我不懂，请你给我解释解释。有时候要理来显示，有要事上来明理，就是理事都要明白。华严经讲的是理法界、事法界，理是无奈法界，事是无奈法界。是吧？问必有答，一直问才有答复。那么答复的跟问的两个的含义是一个一个，因为理能够成事，事靠理成，事能显理。理是隐的，事是明显的。我们经常说，说你这个人有点不讲道理啊，寡注重事了，不讲理。
就是离隐了，两人打架或者吵嘴，有争议啊，有争议，就是这件事儿看法不一样了，在事上看法不一样，在理上是通的了，只是就事不明理。要把理也显，事也明，这个明问事显理，因为理能成事，问呢是广问的了，泛问的，还有一种难问的，以理来争之，说这个事情啊是不错，但道理说不过去，就像我们很通辩论时候，这叫问难，这叫问难的意思。答呢，给他解释，给他解释，就把所问的事、所问的理一一给你说清楚，把理也显明白了，事也通畅了。就是这个含义，这一篇文殊菩萨跟九首菩萨、十位菩萨互相的辩论吧，互相的问答吧，目的只有一个，让一切众生都能明，明什么呢？咱们前头讲的光明觉。明觉，明明，目的呢，就是他在教义上说叫宗趣，宗是宗旨，趣是趋向。说这品是什么宗旨？是趋向到什么？趋向到后头的。趋向后头啊，金恒品呢、这个都是十种信，信没有力量，让它生起力量；信没有根，让我们这个信呢、生根，生根。所以叫问明品。问明品不是目的，就达到什么都能明，都能明。明了时候是你没有信心的都能升起信心，而已经有信心了令你升解，解就是开悟啊，解有信心了让你明白，已经解悟了就要去做呀，知道这个事儿做的方法了，知道怎么样去做去了，做的时候在你做这个事儿的发愿，愿就是希望。做这个做个事儿都有个目的啊，目的要做什么？要成佛。由信起解，由解而发愿，由愿由解而生行，由行啊要发愿，愿处行，事处愿。四元横那个四啊，四啊就监督你这个愿，要执行的，自己希望啊一定要执行，愿你就出示你的行，我有个愿心非要去做不可，那就能证入了，证入了，到最后菩萨位圆满了，普贤菩萨跟善财童子说：“说时隐时定时通，那就等于佛了。现在嘛，我们是理解、明白，明白就是要理解，理解嘛就怎么样修行，修行嘛就是观。”随你的，因为你才刚识开，才刚识明，
明纲时才开始解，那就随缘吧。随缘起大愿，随缘起横门，这一共说十个菩萨，从文殊开始问开始起，十个菩萨就十门，每个菩萨说一门，十十成百，就甚深地分成十段。第一个开始，从文殊所说开始的是缘起法，缘起甚深。什么甚深呢？教化一些众生，令他生起信。第一个教化的甚深，为什么教化很深呢？因为业果甚深过，众生所有的业果，他所造的业非常的复杂，也非常的微妙。对着业果甚深而说法甚深，那佛所说的教法也就深入了，深入了。第五个是福田甚深，福要是成佛要福德慧诸嘛，福田的甚深意思啊，让你懂得去培福，怎么样去培福？供养三宝，这个大家都懂得了。供养三宝里头有四供养，有礼供养。礼供养说，普贤横品说，发供养为最。四供养，我们开个慈善会了，救济社会穷人了，这也是供养，供养众生。你这样四供养，解决他暂时的困难，没钱给他点钱，他没饭吃给他吃顿饱饭，能解决他的问题吗？你得让他赔福啊。那所以这个道理是甚深，说法给他，令他了生死，他再不堕三途了，再不受苦难了，那这个福田就深了。也法供养为最嘛，就是说你给他说个教法，给他说说四波罗蜜，或者说是禅波罗蜜，是以法来度他，这个众的福田更深了。什么是佛的教导？佛所有的言教，什么是正教？什么是方便教？这也是甚深。修行有方便行，有正行，有方便住，有正住，有一道甚深，有佛经甚深，这十种，十种甚深的道理，显示十种甚深道理。这种甚深的道理啊，不是一言两句就把它说清楚的，它有次第的。说这个次第如何去修，如何去理解，你跟你讲了，就讲缘起深理，缘起住法甚深，什么因缘生起深法，什么缘铸成你才能够成教，这是你修行的必要的。观，观是就是修行了，你如何观？这观字呢，就是佛教的术语，就说你思想怎么想，每天想些什么，那就叫观。想的入了三昧了，观就是三昧，观就是思维修，观就是正定、正律、正思维、正解、正念，都叫观。佛所设的教，化度一些众生，
这个道理是很深的了，是很深的了。但是得有缘，法是因缘生的，没缘的度不了的了。佛门广大，难度无缘之人。这叫缘起，诸法都是缘起的，缘起诸法没有实体的，是性空的，这叫性空缘起，缘起性空。缘起诸法必须建立到性空的理上，才能成就缘起。因为缘起诸法才能显到显出般若意空，没有缘起般若意空的不能理解，这是你观想最要紧的。在密宗教法里头叫三要道，三要道，三要道合起来就是发菩提心、行菩提道、证菩提果。先观，先观什么呢？先观因果，先观生灭法，观生灭法，观苦集灭道，厌离四见，对四见有为诸法生厌离心。大菩萨他懂得这种道理了，要升起大悲心，令一切众生都升起厌离心，不贪求世间。咱们前头不讲五欲吗？要离开五欲境，不去贪恋五力五欲，不执着五欲，给众生说，因为众生迷了这种道理，众生是迷种子道理，需要教化，教化于众生。那众生违背教化或者顺导这种教化，这得靠缘，没有缘不行。像我们大家啊，我们是顺着是佛的教化，不是违背佛的教化。像外道他是违背佛的教化，他要来学佛法吗？他想谤毁佛法，毁灭佛法。违背的就是乐，顺着就是善，这就叫成了有善乐业。善有善的因缘，我乐有乐的因缘，没有因缘不能生一切法呢。不论善乐都叫业，就是所造之业。你必须把这个善乐的业搞清楚，搞明白。同日吃饭，就是我们到饭厅吃饭，大家都要吃饭吗？你如果是心里头没有三宝的念头，寡去吃饭，也不想什么，非善非乐。吃饭的时候你升起烦恼心，为啥子呢？饭不对你的口味，或者今天饭呢有点欠火，吃起来啊，你吃着干嚼着很硬，心里生烦恼了，这个菜不对味，或者你是抱怨心，这叫乐，都是在你念之间。你还因为无所谓，知道吧？我们经常的，最初你刚一出家，师父该告诉你啊，你看那个禅堂的对子，斋堂的对子，常住一粒米，一粒，种入须弥山，入还不了道，披毛戴脚还，变成畜生来正还这个债。散心杂话，信实难消。
这个大家都知道的了，斋堂门外都写着呢。这叫有善有讷，就是吃饭有善有讷。乃至进洗手干都有善有讷，那一切行动走路有善有讷，反正不落于善就落于讷，或者落于无忌，三性，善性、讷性、无忌性。这个讲敬恨品，我们大家再学习吧，这种道理很深的。目的给你说法，佛所说的教法就是分别善讷两途。善什么道究竟成了佛了，善究竟了。善没有自性，可以转化的，善可以变为讷，讷是堕三途的，堕三途就完了吗？没有，是一时就讷还能转化，不能转化。说禅体无性，说禅体没有佛性，这《华严经》不这样讲，一切众生都有佛性。禅体也有佛性，其他的教论说禅体没有不能成佛，环境禅体也能成佛。这些个教义必须要深入学习。什么的善最大？说法利众生，这个善最大，可以是佛的福田。送佛的佛田，如果文法顺着这个福田，不逆这个福田，坚持圣教量，有慈受的佛所教导的，佛就叫圣，他所教导我们的话，教我们做的事儿，我们都坚持去做，就听他的话，教我们金钱千万莫懈怠，懈怠不能得度的。精勤行佛道，随缘消旧业，切莫造新殃，别再做讷业了。这是理解，取佛所证得的境界，达到佛者证得的境界。这样有十种，这十种叫什么呢？叫实信，只是信，还没说你到理解去行。所信达到顶点了，标明有实心。文殊师利菩萨标的是信心，勤守菩萨标的是尽心信尽啊，财守菩萨所讲的是念心，德守菩萨所讲的是定心。智守菩萨所讲的是慧心。法守菩萨所讲的是不退心。保守菩萨所讲的是戒心，持戒的戒啊。觉守菩萨所讲的是护法心，目守菩萨所解释的是愿心，贤守菩萨是回向心，十种信心。我以前经常给大家讲那个《华严经》讲十信，就是这十信心。信心。十种信心都圆满了，圆满了，进入初住。我们一讲信心呢，信佛呀、信法呀、信僧啊就够了，《华严经》讲不够的了，就是现在上来没讲的，这才能够趋向菩提。
这十法都能圆融了，十法都能圆融了，回向真如，一身一字坏，就是佛果。醒来是那趋向菩提，这是信为道源功德魔，能够使你达到趋向菩提，达到成就菩提，成就佛果。这里头还含着多义呀、啊，这前头是标个题而已了。这一篇比前头的说的要多一点，人们解释的讲的时间要很长，对，要有耐心，耐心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没入位，信心不够的，信不，欲缘而变，缘起缘起嘛，简单说吧，现在快了，要放假了。大概是一放假了，心里打主意了，回家嘛，看朋友嘛，看什么时候，反正事儿多了，这叫缘。不放假，不放假没这个缘，没缘就是心里也没有这个念头，这是缘起。这是没实质的了，没有体性的了，缘起不变，缘起法它是变的，我不变，什么不变呢？缘起法没有，它的体性是空寂的，这叫不变。不变能随缘，但是要随净法的缘，一个直至成佛，你要随言法的缘，堕三途以后闻不到法，堕三途还能闻到法吗？闻不到法了。不但堕三途闻不到法，八难有一个你也闻不到法。三途八难嘛，这要靠你发心修行，发什么愿，修什么行。我们现在讲问名品的大意啊。问名品跟着那个光明觉品成上的光明觉品，问的名就为这个光明，那有什么不明呢？缘起教化业果说法福田正教正行正住一道佛经，文殊师利菩萨与这个九首菩萨十位菩萨啊，他们各主一个法门，每一个法门就是名教化当中的一切诸法，就是度众生随众生的缘所发的愿，所有的行，说这十种是甚深的，缘起的一切道理，该设一些诸法。你要想起观，以观而生解，必须得懂得缘起，懂得缘。一切诸法是随缘生的。那正诸佛教化众生时候，有的
他就随顺教化而接受，有的他就不接受教化，那叫有善有恶。那这个业怎么成的？要明，要明。因为说法闻法而成善，能得到佛的福田，这是随顺因，随顺因。那这个缘起呢，就是因因而缘起的。佛的教授诸法，要你能精勤修行，行就是助道，助你成道一个正因。但是这必须得有信心。十位菩萨都是表信心的，总成一个信。文殊师利菩萨让一切众生信佛的境界，那么能信的是现前母的心，所信的是佛的境界，但是你要出发心，它有个次第的。信是从开始到最后究竟成就，这有十个次第，有十种信。昨天我们要料说了一下子，十位菩萨，文殊师利菩萨是信心，勤守菩萨是精进心，信了得要精进，信而后，就说是信之后都能够信到不再怀疑了，对佛的功德、佛的境界、佛的果德，说前面咱们讲的，世界成就、华藏世界、佛的现象，真正信，真正的信，信自己的心跟佛的果德平等平等的，完了得要进修啊，进修。进修的时候要精进，勤守菩萨就表精进心的，财守菩萨就表念心的，德守菩萨就表定心的。定呢，就是定到自己的心性，观自己的心性无念，才能定得住。智守菩萨表慧的。这个王华母智慧啊，是不分的。你说有智慧没有？其实这两个是不同的。智是造理，慧是了事，慧解现前，所以一切四法四间相你都清楚，慧属于分别。例如我们禅宗开悟，那个是悟得智心，慧不行。理啊能顿悟，事啊得渐渐除。你没经过学习这个事情，你不知道。理上是明白了，通了，事上还是不通的。智守菩萨表慧心，表慧心。法守菩萨是表不退心。在修行过程当中，心绝不确要退堕。保守菩萨是表戒心的，觉守菩萨是表法护法心的。佛所说的法甚深微妙，众生呢一直修行呢而不能进入，觉守菩萨的法的护法
护一切众生，让他这个甚深法意能够不退。这就理上说了，有事上说人家破坏佛法，你能够不为一切险阻，不为一切艰难护持佛法。目手菩萨是发愿，发愿是愿心，显手菩萨是回向心，实心从信心到回向心，哎，都圆满了，那才成就一个究竟信心，这到信不退。回向呢，就进入相似佛的境界，信心圆满了，就与住实住，实住的初住，初住。这个时候发菩提心，发菩提心。我们就成就一个信心呐，都有这么难呐。从信心到回向心，到底经历文宗了详细讲的啊，这料说一说。初发意的菩萨，现在嘛，我们诸位道友都算初发意的菩萨，就初学，初学。观一切术法入实的因缘，什么是诸法入实的因缘呢？观我们那个一真法界的实相本体，不是现在我们这个实心啊，我们这实心是虚妄的。成就正信了，信完了要求解，求解。讲此信定念定慧，不脱戒护法愿实回向。哎，这实心啊，大家要记得好记的话，就是信心念定慧，这前五心，不退戒护法愿回向，啊，一共是十心。如果你记住这十心了，成就十种德。咱们经常讲德呀，都讲功德的意思。那另一种解释呢，德者是德也，得到的德。说你在行道，行道的时候，修行行道的时候，由德于心叫德。信心具足了，他就成就了十种的能够进修，经常的是亲近善友。这个善友呢，就是咱们经常说善知识吧，善友有提携的意思。善友啊，经常用佛法熏心你。二呢，供养诸佛，供养诸佛。三呢，是修习善根。四呢，求殊胜法门，自求胜法。第五呢，心常柔和。有信心的菩萨，他不会发嗔恨心的，大慈悲心都具足了，心常柔和。第六，遇着苦难了，他能忍受，招苦能忍，无论什么苦难境界，他能忍受。第七种呢，慈悲心非常深厚，把那个大慈大悲也打了根底了，
常时能观一切诸法平等平等，这叫身心，身心能观一切诸法平等。第九种德呢，喜欢大乘经典，耐乐大乘。一走到大乘界，那感觉很快乐。希求大乘，有了信位的菩萨，他是求佛的智慧，而且不限，不限。没有信心的呢，他进进退退，进进退退，今天信了，明天不坚定了，又退了，那么以十种德配合着佛所教导的，说佛所教导的是个正教，正教啊是真正的教导我们成佛的，说这个道理非常深，能够亲近善友，凡是佛弟子都是善友，能够听闻正法，听闻教法，这个时候他的福田，福田甚深，福田甚深。三呢，就是业果，业果。现在他的因种的善，将来果一定能得到的。第四种就缘起，这个缘起呢，能达到性空。缘起入法，知道性空之理。第五呢，就正行。第六是助道，方便道。第七种教化，第八种移道。第九种呢说法，第十种呢佛经，佛经经常观想佛的境界。就是依着佛所教导的教授的升起了佛的智慧，相信佛的智慧是真实的，就是这个相信。这十种都很深的道理，都很深的。一种是要他行为说，一种要所说的法说。要行说呢，文殊师利菩萨跟那个九首菩萨互相问答，互相问答。文殊菩萨是表妙慧的，妙慧的，妙慧就通于那个九首菩萨所行的，所行的道。说文殊菩萨问，九首菩萨答。那九个九首菩萨问，文殊师利菩萨答。说用互相问答的方式，来显什么呢？显妙的智慧，因为以智慧以慧解，能够成就你的修道的道行。因为信是为主，其他九首菩萨所答的，那文殊问乃至他问文殊师利菩萨的，这都是差别因缘，把这个差别因缘同归于佛的境界，一心而生结，一结而修观。大意呀，这个问名品的大意是这样子的，以下的经文先说说他要问的大意。觉首菩萨不觉，就是流转生死，
绝了，就生死逆转。逆转就是返回回自相，返那观，观自己的心体，把这个业转，不让它转了，停止的业，把那个不觉的流转停止了，开始入觉悟的法门。问大概有五种，总设有五种。一个问所为，二个叙述问的定义，三者问定所问，四者会相为，五是本文，分成五个题目。当代佛门起诉梦参老和尚，1915年7月13日，生于今吉林省白城地区，1931年在北京房山县兜率寺出家，一生学通显密，教通八宗，畅讲华严，力弘地藏，虽蒙雷泄之灾，33载，弘法心志未曾稍歇，于2017年11月27日，在大陆五台山安详示寂，享受103岁。感恩梦参老和尚一生演说大乘，少龙佛种，缅怀风范，祈愿老和尚早日乘愿再来，慈悯度众，利乐有情。护持生命电视台就有如在护持十方三世一切佛法僧三宝，所以期望各位把生命电视台所听到的教法运用在您的内心里面，达到无我的空性，达到慈悲利益众生，更要随时收看随时护持生命电视台，就是护持三宝。护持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。新逢元宵佳节吉祥日，高雄生命书坊举办供佛斋天暨供送普门品，恭请慧泰法师、湛山法师共同主法，日期2月15日星期二上午9点，地点高雄生命书坊，高雄市新兴区中山二路472号7楼，洽询电话07221-2323，07221-2323，敬邀菩萨参与熏习，同沾法益，共沐佛恩，配合防疫措施，参加共修，敬请佩戴口罩。生命文化基金会自成立以来，秉持着广传佛陀三乘法的精神，致力于佛法的推广与传播，不断地制作多元的佛法节目，透过 MOD 及网络影像平台传递佛陀的教法，散播如来悲智的法音，以滋养社会大众的心灵与觉性，并增进各语系佛教之间的互动及学习，愿使正法常驻人间。佛所行赞中说，佛说一切师，法师为最胜，人思行才师，行法师者难。敬请各界大德发心护持电视弘法基金，一同成就广传佛陀三乘法的慈悲大愿，以让更多人能够得闻佛法，一起走向菩提之路。感恩您的共襄盛举，您的发心护持必定功不唐捐，聚沙成塔，福慧圆满。户名财团法人生命传播文化置业基金会，台湾邮政划拨账号19965232，19965232，银行网络转账，银行代号005土地银行，转账账号012-001-197-388，012-001-197-388，转账后请将个人账号后五码、收据、开立姓名、联络电话、地址传真至总管理处，
03-989-8787 或 email knifetv.net@msa.hinet.net 服务电话03-989-9319 03-989-9319。若有众生奉施香花得十种功德，一者处世无花，二者身无臭秽，三者拂香戒香遍诸方所，四者随所生处鼻根不坏，五者超胜世间，为众归养，六者身常相结，七者爱乐正法，受持读诵，八者具大福报，九者命中升天，十者速证涅槃。是名奉施香花得十种功德。若复有人于如来塔施花供养，功德有十，何等为十？一、色相如花；二、世间无比；三、鼻根不坏；四、身离臭秽；五、妙相清净；六、往生十方净土见佛；七、戒香吩咐；八、世间因众得大法乐；九、升天自在；十、速证圆寂。如是功德，以花供养佛舍利塔，或如斯果。我播涅槃后，其有众生以众宝物供养舍利，乃至亦称南摩佛，亦礼，亦旋，亦合掌，亦花供养者，令彼一切随于三乘得不退转。散花供养圣，奉人名花香，月星天人尊，离欲安无坏。尔时复有一天女，头上花幔，光明晃耀，供诸天众，来及善法堂上，使诸天众见是天女，深悉有心，十天地势以祭问曰：如席作何福？身如真金具，光色如莲花，而有大威德，生出微妙光，
面如开敷花，光明甚巍巍，以何业行德？唯愿为我说。天女即便说偈答言，我习以莲花供养迦摄塔，今日值世尊得是圣功德，身处于天上得是金色报。若复有人施涂香供养如来之塔，或施功德，云何施众？一、鼻根清净；二、身离臭秽；三、身妙相结；四、形象端严；五、世间恭敬；六、乐法多闻；七、尊贵自在；八、声誉遐布；九、命中升天；十、速证缘寂。如是十种功德，布施涂香供养如来舍利之塔，或施圣报。护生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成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